哎，这个海螺呢，就是锦鲤比螺，底色呢为白色，贝壳表面布满了很多花色的不规状的这个红色斑点，颜色呢也是非常的鲜艳，就像我们养的那个观赏鱼锦鲤鱼一样啊。为什么它叫锦鲤比螺呢？因为它这个颜色非常的鲜艳，而且呢又像一个小铅笔一样，知道吗？所以它叫锦鲤比螺。贝壳呢非常的厚重，颜色呢也是非常的鲜艳，很美的一款海螺。哎呀，直接爱了。关注我，每天带你海边捡贝壳。走，兄弟们，咱继续。